如果你想要增强自己的口语能力，自己的听力，一定要去下载。I'm Dina and welcome to my channel. 今天呢，我就来推荐大家一些我觉得可以很轻松的、没有压力的去学英文的一些内容。那这些内容呢，所需要使用的工具啊，还有 App， 我都会一并的分享给大家。If you're new here, hi, hello, I'm Dina. 我是一个创作歌手，然后也是一个音乐制作人之外呢，我自己本身对于学习英文也是非常非常有心得的，因为我们家本身自己是开英文补习班的，到现在还是会去那边教课。今天分享的内容呢，也是我自己平常到现在想要维持或想要精进我自己英文能力的一些小技巧跟小习惯。那基本上我的频道呢，就是会分享我的生活 ，Dina 的世界。I like to sing, I like to write music, so there's going to be a lot of music content here. I also love to share my wisdom, my thoughts, my feelings, what I like. Yeah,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get into the topic. 第一个呢，我要分享的呢是一个。这 app 叫做 I am， 这个呢是一个 self affirmation app。I am 这个开头是 very very powerful 的。I am determined, I am courageous, I am resilient, I am capable。它是可以在你自己设定的提醒时间范围里面，给你一个正能量英文鼓励语句。然后每一次的正能量语句都是那种短短的。我自己设定每六个小时就要传一个正能量的语句给我。它每次出现的 timing 我都会觉得，虽然是我自己设定的，但是你根本会忘记你有设定这件事情。每一次工作压力很大、心很累的时候，然后就跳出来一个通知，可以给你很多正能量的一段英文句子。And honestly, every single time 我都会被接到。然后他使用的句子也都非常的温柔，虽然有时候会语带一些对你们来说可能会比较艰深的单字，但是因为它很短，我觉得大家也可以趁这个时候去学习你不会的单字。像我今天早上10点收到的是。My happiness is contagious. 刚刚呢是 I find light in the darkest places. 然后像礼拜一他就说 Every day I am becoming a better person with more love to give. I'm learning about what matters to me. My new life starts now. The power of now. 它不只可以就是依你定的时间就跳出一个正能量通知给你之外呢，它还可以显示在你的桌布上面，然后你还可以去选它的呈现样子的设计是什么。整体而言，我很喜欢这个 app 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不只能够真的不时的接住我脆弱的心灵，所以压力有点大，又可以让大家学习英文的点，是因为它所使用的语法是现代的之外呢，它所使用的很多单字我都是觉得你们都一定要知道的，真的都可以趁机去学这些单字，然后把它背起来。然后我印象中，我每一次就是真的有彻底被接到的时候，我就会从他的 app 去分享到我的 Instagram 上面。然后我每次分享，就会很多 KOL 朋友啊、艺人朋友就会问我说：“啊，你这个 app 是什么？我也很需要。” We do need this kind of energy, and we're not gonna lie to ourselves. 下一个呢，我要分享就是比较有关书类的加工具。那这工具是什么呢？就是有声书的工具。只有阅读书籍的话呢，我们可能英文阅读能力会提升，但是我们的口语是不会提升的。所以我会非常非常的建议大家呢，配合有声书，因为有声书呢，他们所录制的人声都是英语母语人士他们所讲出来的表情跟语调。在这边呢，我就顺便跟大家推荐一些我觉得大家应该会喜欢的小。然后我会分年纪，第一个部分呢，我就要来推荐比较适合给少女们的小说 Flying Lessons and Other Stories。 那为什么会找到这本书，因为我有一个高中生的学生，然后我就想要给他们看一些别人以往没有那么乏味的，然后又比较新的，然后又是适合青少年看的短篇小说，不会看不下去。等一下，我又收到一个 I am 的那个英文正能量 app 通知。 I am capable of handling anythingI am. You can do this. You can finish filming this video. You can edit it. People are gonna find it very helpful because you are capable.
好，我刚刚讲到哪里？通常如果我学生程度是更好的话，我当然就会建议他们在高中的时候就念一些可能加拿大跟美国他们指定的经典的课外读物。但是其实那些课外读物通常对于台湾的高中生来说真的会非常吃力，而且很艰深，然后有些经典小说又是可能甚至古老年代的时候写的，所以 everything 你的英文基础不够的时候真的很难。但是如果你够的话，我当然会建议。我找到这一本我真的是超有成就感，它是近几年来出版的，然后是有得过奖的，然后我真的去看它里面的内文的时候，我真的觉得连我都好喜欢哦。虽然它里面讲的所有的 characters 都是青少年的角度去写的，但是它里面每一个作者他们使用的修辞说故事的方式我都觉得非常的高级，就是真的很值得得很多奖。一篇短篇小说都是用非常现代的口吻跟文笔去写的，非常贴近生活。这本我觉得男生女生都可以去看。然后我每次跟我学生就是一起要念这本书的时候，我没有骗你们，我真的是一边教一边笑，然后一边赞叹，就觉得有些地方真的好好笑。再来呢，我要分享的呢是一个作者他所写的书们，他叫做 Sarah Dessen， 在高中跟大学时期非常非常喜欢看他所写的书，都是比较偏那种美国少女们小情小爱的故事。其中一本准备要在 Netflix 上面上映，就是改编他其中一个小说叫做 Along the Ride。 Honestly, I saw the trailer, I'm not sure if it's gonna be great, I remember the books were great。 然后我第一本看的他的书叫做 Just Listen, I remember reading the whole entire book in the bookstore, 就一口气把它全部念完。想必那本书真的非常的满足了我当时的少女心。以上刚推荐的都是适合年纪比较小的女孩们。接下来呢，我要分享的是属于比较大女孩们适合看的书。这些书呢 ，They are all contemporary romances. This contemporary 意思就是现代，然后 romance 就是浪漫。They're all very relatable, funny.And sexy. 一样，我们今天都是以就是我们要轻松心态之下去学英文，所以这些书没有办法深奥到哪里去。But they're all very lightweight and fun. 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最爱的是这两个作者，一个叫做 Rachel Gibson， 再来是 Jill Shalvis。他们的剧情都不会讨论到太沉重的议题，所使用的语句跟语法都是很口语的，我都会不断的赞叹，觉得、哦、他这样子形容东西的方式好贴切，好美哇！他又用到了一个我不会的单字，然后我就会很想要去知道那单字是什么。再来呢，我觉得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除了要看书之外，如果你想要增强自己的口语能力、自己的听力，一定要去下载有声书的 app。那我自己呢，本身是用 Audible。那 Audible 呢是 Amazon 旗下的有声书品牌，然后它的书库非常非常的齐全。我自己小时候，我妈妈在训练我们腔调、跟发音、跟听力的时候，就是不断的给我们听有声书。为什么我觉得配合有声书可以让你学习英文效率再提升另外一个阶层呢？他们都是使用的母语人士的口吻去朗诵的，然后因为是有声书嘛，所以他也一定要附上他的感情进去，你先看再听，或是你先听再看，都会让你对内文更有印象。之外呢，里面使用的片语或是单字，它可以让你很自然而然的随时随地浸泡在英语的环境里面，不管是通勤啊，不管是早上要化妆啊，准备出门啊，所以对听力非常有帮助。再来对英文的口说也非常有帮助的原因，是因为你已经常常听了这个母语人士叙述你最爱的故事书的方式，可以更知道说，哎，那当我自己在朗读的时候，或是我自己在讲话的时候，我的语调使用的是不是对的，你自己就可以去辨识了，甚至可以去模仿。一切一切的重点呢，就是你内容要选是你喜欢的，所以你就可以持之以恒的去学习。 OK， 那我那时候喜欢的就是Rachel Gibson 的 Nothing But Trouble， Rachel Gibson 的 Rescue Me， 然后 Jill Shalvis 的 Simply Irresistible， Jill Shalvis 的 Head Over HeelsI was a hopeless romantic, obviously. 但是我现在不是只有看这种书啦，我其实看很多那种 productivity 的书。如果大家对于我自己的有关 productivity 的书单有兴趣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说。
再来呢，我要分享的学习英文的内容呢，就是我喜欢的 podcast。 今天呢，我要分享三个我喜欢的 podcast， 一样可以训练自己的口语能力，然后又是内容我觉得非常有趣。第一个呢，我知道我以前就推荐过，但是我现在还是非常的爱，叫做 How I Built This， 主要就是会邀请在各个领域里面表现得非常卓越的人，男女都有，然后去做一个深度的访谈，了解他们背后的经历。当你知道这些成功的人士背后他们所付出的努力要多么多，他们所经历过的失败跟被拒绝的次数是多么多的时候，我心里真的是比较安慰一点点，就觉得哎，那表示我真的还不够努力，我没有资格抱怨，我就会继续充满能量前进。 If you want to achieve something great, it's never easy. 真的会被鼓励到，你知道吗？真的会。再来呢，我要分享的两个 podcast 其实都是同一个人主持的，也就是我自己很喜欢的 YouTuber 叫做 Megan Rinks。 他呢真的是数一数二 follow 很久的 YouTuber，他好好笑。第一个 podcast 呢，其实是我以前有分享过，叫做 Don't Blame Me。 主要呢，他们就是开放观众去口头留下他们的疑难杂症，然后 Megan 跟他的伙伴呢就会一起给观众建议。他讲话的腔调跟方式虽然是非常标准美国女孩，他很 self-aware 他自己的 privilege 跟处境是什么。然后啊，因为他们的听众是来自全世界，你就会发现哎，其实我们很多女孩们所遇到的问题跟疑难杂症是不分国界的，就每一次都会再次提醒我，就是做人的基本道理都是一样的。我推荐这个 podcast 应该是两年前吧，我到现在还是很爱，因为他真的还是每周更新，然后他讲话真的太好笑，然后他给我的感觉是一个会持续学习的女孩。 So that's why I really like her. I just love people who are very self-aware, work hard for what they believe in, and who understand that life isn't easy, you're not the center of the world. 再来我要推荐的 podcast 呢，也是他的，是他的新的 podcast，叫做 But Am I Wrong。 他跟他的伙伴呢，不只会去探讨他们自己最近所遇到的让他们不舒服的状况，他们其实会有这样子不舒服的感受到底是错的还是对的，他们也会开放观众去投稿他们生活中所遇到的事情让他们觉得不舒服，这些价值观的感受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然后如果真的是错的话，他们会互相吐槽之外呢，他们也会跟这个观众用他们的角度去想说 OK， 我觉得你这样想是其实是对的，或者是 You're actually on the wrong。 以上呢就是我推荐的，天啊，这太阳已经太 disappointing 了 yeah， 以上呢就是我推荐的轻松学习英文的小内容、小工具、小方式。那你们呢，你们有没有推荐一些学习英文的方式、学习英文的书啊或者什么的，你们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 And I would also love to know. Again, don't forget to follow me on all social medias if you want to knowwhat's happening in my life, if you're that nosy. Yeah, don't forget to listen to my latest music. A lot more is coming and I absolutely can't wait to share more music to you guys. I'm Dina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in my next video.